呀，我说的大师来到你的家今天的教导就是第19课的今天的话题就是，如果你们信摩西的话，就是应该信耶稣说就是上帝要先就是我们就是通过摩西才能认识上帝并且就是摩西求做高的上帝，就是在那个摩西的五经，就是他称呼是亚耶法，就是在那个摩西的五经，我们在以前的教导已经学过这个，你们可以在那个 YouTube 上都可以关注这些教导，你也可以搜索，因为真的有许多的教导，每个教导都有自己的话。我们当时就是说，就是学过了摩西，就是说，我们就是强调一下这位摩西，就是在公元1500年的，他就是古老的先知，他是跟亚耶法已经讲话了，他是个先知的话，他是被差遣了，为了引导以色列的儿子们，就是在那个公元1500年的。就是说没有在他以前做过这个先知，因为他是个最老的先知，他是第一个先知跟犹大人的上帝已经讲话了，就是他要叫亚耶法或者是亚法。这位亚耶法就说帮助，他说除了我以外不可以别的神的，除了亚耶法或者亚耶法就是都是假的。只要你信摩西的话，凡信摩西的人的，这位摩西都已经帮助了。与他上帝的同在，只要你信摩西的话，你有信他的上帝，不会你有自己冒充的别的上帝。他在摩西的五经中帮助说了，除了我以外，你们不可以有别的神。我们要阅读下这个摩西的五经的话，我们就通过这个来读下这个马所来的圣经的，你可以在那个屏幕上面观看的就是在这里，也不就是希伯来的马所来的就是说这个就是马所来的圣经，我们现在要阅读的就是马所来的希伯来，这边就是说这个希伯来语言。就是说这个就是我们要阅读一下那个古老的希伯来的圣经。我们在那个出埃及记，就是在希伯来就是撒母耳在第15章，请稍微等一下第20章就是说出了我也不可以有别的神的出埃及记第20章第3章。希伯来语的话就是这样的写这边是这个就希伯来语，这就是那个希伯来字，我们就是就是我们他那个读法就是这就是写的就是这样。那这个到底是什么意思？那我们就是来用英语来翻译出来。除了我以外，你不可以有别的神就是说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别的神，就是在我的面前的，你不可有别的神。就是说你在我面前，你不可以有别的神，只有一个上帝与你同在，所以在我的身边，你不可以有别的神，或者是在我的面前的只有我是你的上帝马达加斯加的语言的话，就是他说除了我以外，你不可以有别的神。我们来阅读一下这个马达加斯加的圣经在法语圣经里在家可以阅读一下。
出埃及记第20章第3章写的就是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别的神。这个摩西的上帝就是说，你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别的神。只要你信摩西的话，你就只有一位上帝。还有这位上帝就是以摩西同在，他就是称呼他就是亚耶和华。我给你们已经教过你们，在出埃及记的第15章或者就是撒母耳的第15章第三章，我们来阅读一下。出埃及记第15章第2到第3节，我们通过这个色波来阅读一下，就是说这个上帝的名字它是什么名字？这个我给你们已经教育过。这个就是那个色波来的，所以我们通过这个读法就让我们更快。亚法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也成了我的拯救。那这个到底是什么意思？就是在我们通过这个音语亚法是我的力量，这个这位上帝的名字就是亚。这个你不可以用别的名字来起名他，因为这个就是摩西所教告的。那你不可以再改成了别的上帝。他就是在公元1500公里，他是最老的上帝，在他后面所说的先知所说的都是假的，因为摩西就是在公元1500，就是那些博士教授那些宗教领袖的都接受他是最老的先知。那大摩西的先知就是他的名字就是亚，就是他没有别的神，就是你随便称呼，只要你信摩西的话都是可以接受上帝。我说就是上帝。亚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也成了我的拯救，这是我的神，我要赞美他，是我父亲的神，我要尊重他。是我的父亲的神，我要尊重他。用马达加翻译到马达加加岛语的话就是这样的意思。那这个是摩西刚才说是亚，那我们在这边就看到那个亚法。这个经文的我给你们已经教育过，就是这个有的合法和这个是怎么读法。在犹大人的读法就是亚法，因为我们在那个上面都已经看到这个亚，那在下面就是亚法。但是有些人就是他随便起这个名的话，这边我们来读一下这边那个名字就是错了。亚法是真实，就是亚法是真实的，他的名是亚法。这边就是写下，这边就是说耶和华这是假的，因为这边我们都能看得清楚，他就是亚法是真实的。我们想讲到就是亚法，我们之前的我给你们已经教育过。那这个就通过这个上经的话，上帝的名字就是亚法，那就是那个亚法要称呼这个名字，我们就必须接着来称呼的。那这个就是非常清楚，这就是亚，他的名字就是亚。他的名字就是亚的话，你就不可以用别的名字来称呼他。只要你信摩西的话，那你所求告的上帝除了这个以外都是假的。你要求告别的上帝的话，那就是如果这样的话，就是你不信摩西。只要你信摩西的话，就是要接受他就是一个先知呢，就是那个有的和法黑
这个读法的就是要发，这个给你们进行教育很长时间了，所以今天就不会再重复巩固说一遍。那就是为什么要说的大师说，只要你信摩西的话，就必须信要说是真的，并且他是个上帝，他就是那个上帝的这个，他是上帝这个话题的话，我们在这个接下来的教训的要一起要给你教育啊，就是要说他是真正的上帝啊，因为我们要阅读下上帝的话，就是说你们要听从的限制的道，所以必须听从摩西的话，那摩西是怎么说的，我们必须听从的，那我们来阅读下这个生命记。用马达加下的语言来读下，因为你们可以用的别的外语的话，在汉语啊，在英语啊。法语的话，我们现在已经帮补这个3种的语言啊。如果要说把用你们的话，我们就把那个俄罗斯语言要加入进去。这边牧师就是说这个限制大的兄弟的话，因为他们都是在那个旷野里面的，那牧师就说你们必须听从这个限制，就是在以色列的中间有一个限制，就是他们都在旷野，因为这个就在圣奈的山上。就是在那个圣奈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就是到旷野的，那这个就是那个摩西先知就是说，就是在以色列的先知，你必须听从的必须听从他的话，就是说说你不可以听从别的先知，只要你不听从以色列的你要听从不是以色列的先知的话，摩西就说这个是不对摩西有强调，因为要听从他的话，因为要引导以色列的，这个在说话的时候，那个以色列都在旷野，那这个就是上帝就帮助你们要听从以色列的先知，因为他们就是要引导以色列的儿子到迦南那地，那这个就表示他们不是在那个离远的人那里，或者在别人那里，都是在他们的以色列的中间的。如果摩西没在的时候，就必须以色列人的要引导你们到最后，这就是那个法律记者说，因为上帝所吩咐的话都要通过他，那这个就跟那个其他的国家是没什么关系的，因为这位先知都必须要以色列的，只要你听从的不是以色列的先知那这个都是不对，只要你信摩西的话，就说我们今天的话题就是这样。我必在他们兄弟中间给他们兴起一位先知像你，我要将当说的话传给他，我要将我一切的所吩咐的都传给他。在第19节，谁不听他奉我的名所说的话，我必讨谁的罪。那这个就是这个经文是非常清楚，只要不听从他这个先知的话，我就必讨谁的罪。只要你信摩西的话，就必须信耶和华，因为这个先知就是救活的先知是耶和华，那我们就是先知就是说耶和华就是上帝，那就是我们接下来的课就是要看这个话题，耶和华是不是上帝？先知对这个是怎么说就是在那个传给那个道在以色列的中
中的有没有抗拒耶和华不是上帝？那我们都是到时候就要去那个以色列那里，要听他们的以色列的先知，他对这个上帝的儿子他是这么说：耶和华到底是谁？只要你听从的不是以色列的先知，你就赶快离开。他就是说到信摩西就是上帝的道，就是说你必须听从的以色列的先知。只要你信摩西，人家摩西要颁布这条法律说，你们必须听从以色列的先知。那我们就是要一起观看那个先知的话，就是说。耶和华他是不是真的上帝？那我们今天的教导就是说，我们必须要听从的摩西的先知的话。如果我们想查到真理的话，就必须听从摩西的话。那他是真正的先知，在公元1500年的。如果在摩西的后面都是假的。那我们这是在那个第20课的教导，就是要一起看这个话题，就是耶和华是否上帝根据摩西的话，那就是耶和华祝福你们。我们的教导就是到这里，我们一起祈祷。亲爱的父耶和华，多亏你这个教导，非常感谢你，你给我们那个指教，给我们一个伟大的教导，一个非常善良的教导，为了叫人的能转过来你那里，叫我们一切的真理要指教我们。亲爱的父亲的耶和华，请你把有这个教导，耶和华是的，就不断的推荐他们的要回到，要转过来你那里。并且转过来的耶和华就是你所差来的儿子，请把有这个教导，把有这一切的教导，为了给听着人的好处，为了听的人的悔改，能让他们转过来你那里。亲爱的父耶和华，就是在耶和华里面，亲的要听我们的祷告，就是在你的就是你的耶和华，但是在你所有的要求，就是要听我们的祷告，为了让他们知道我是你被你摘来的，还有你有摘来的耶和华，永远的荣耀归于你耶和华。我奉耶稣的名字做了这个祷告，哈利路亚，阿门。那就是我们的教导就到这里，耶和华祝福你们，我们下一课的教导再见。